力出现的，有例外，是吗？有例外前辈。转不过来，转不过来，转不过来，拉过去，还是转不过来。转过来，转不过来，会被击到吗？有了。屁！大家好，我是罗定啊。没想到我竟然会上来讲技术的相关的东西，真太刺激。然后我老板说，我都办活动，然后都不上来讲一些东西，这实在是没有被人家打过沙桶，不知道被打沙桶的滋味，所以我就上来了。那他今天，我今天要讲说，就是说早上 Fred 讲到了 SteamOS 的部分，那他说有讲到打包 package 的部分，那我要上来快速的讲一下说我们怎么打包 package。在我们在 NodeWebKey 的那个 Wiki 上面，我们可以看到说它有列了一些应用点嘛。那我们直接是走一个现成的来看，像假设说它这有一个天气的地图，然后我们打开它下面有一个 Wiki 的连接，我们直接把它给弄下来。这是刚刚的那个东西。那我们直接用 NodeWebKey 来看的时候，我们确定这部分是正常可以执行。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打包成 SteamOS 它可以吃的 API 的格式。那它基本上它的 entry point 是一直 run 的程式。那它的我们看到说我们会用 NodeWebKey 去执行这一个资料夹，所以我们建了一个资料夹，然后把刚刚的 data 整个放到下面一下。这样，节省时间，我先做一件事情，我先把装SteamOS 的 Virtual Box 打开，先让它打开，这样我们才有关它。然后，所以这是刚刚我们抓下来的东西。那我们还有一个那个 rules 的 file， 我们要去 check 这个东西。刚刚写好，直接复制过来就好。这个 file 里面它其实是填写一些我们这个 page 连接上里面的一些格式。然后现在我们确定完了，我们就把它打包起来，把它 zip 起来。像我们看到的这个东西，然后我们现在把它放进随身点。这是一只空的随身点，然后把它这个移出。里面没有那那我们现在把它。复制把它复制进去随身点里面。现在我们就看到我们拿在随身点里面，然后我怎么没看见？尴尬了。这是什么？好吧，
那我现在可以看到说，我现在手上拿着一支毛灯，然后一支毛灯，然后我们插进去有放我们刚刚这个 file 的随身点，插进去以后，它就自己执行，然后就跳出来别的东西。